是如何啊？做这样做家事，如果我是老公，我自愿帮他打扫。其实我们帅哥脸型是稍微肌肉稍微松弛一点点的，所以毕竟我们必须要这样讲哦。你卡裤真能 Q， 真能 Q 的啦！你没有穿安全裤吗？没有啊。白皙的皮肤是真的有吸引，很吸引到我。哎，他刚刚不是，国贤哥，你知道吗？我们的重点是他讲的好不好，不是他香不香，他好不好摸。我刚刚在看他擦那个，我就很受不了，我管他。主要是我听你，但我。